我今天去刷爆锤。哎呀，像这种就很干嘛，猪猪直接扫掉一半。而且他这个地震是大的，地震大你怎么这样子趴在地上扭？要等他敲。不过我毒属性还不错，我可以一直刷毒地，额外的。没打到，这个蛮亏的。如果我有办法算到他的那个地震距离的话，我应该可以回避掉的。
哎呀，没有躲过去，如果躲过去，我就可以钻进去打。有没有看到完美的游戏恶意？你要躲的瞬间，另外一个人吼你，再补上去，补上去之后你站起来，英俊在旁边再炸你，炸完滚出去之后再冲过来补你一下。这个没死已经是奇迹了。而刚刚的龙脊枪判定好像是两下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到。7分5秒，妈的，这样都不行。哎，不过可以确定，我用双剑刷起来还可以，他那个毒的伤害也不错。更快，我觉得那个落石有装应该就有了，可是你那个落石要算到时间很难，又要让他们两只都在中间。再试试看吧。可以可以，我看就用双剑了。双剑加我全部的道具用进去应该就可以了。谁要打啊？他不是有个新手教学的那个笔记本游玩指南？队长可将完成时间登录至世界排名。期间限定的斗技大会，期间限定的斗技大会也超好玩的，官方会更新。虽然没什么特别的东西，可是玩起来很好笑。哔哔哔哔哔哔，尽量不被 combo， 尽量不被 combo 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。因为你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他会冲过来，妈两坨大便这么大，可是一坨就是会挡住另外一坨、啊。潘哥，你喜欢我砰砰砰砰砰砰的钱吗？你听起来超猥亵的你、啊。那第六六。
又有一坨大便。阿萨布鲁恩，感谢。妈，这边都是大便。哇，我都闪了说。哦，刚刚那个爆。两只这么大只也会掏空啊！我尽量让两只同时中比较好。我靠，三下！哎，倒一只了，一开始就有效果了哈。还有三条，这样也可以哦。这样也可以哦。三二四零，感谢。大哥啊，我靠，哎呦，我就要被烧死。虽然刚刚那只死很快，可是其实这一只血还蛮多的。
那照打法，一开始就先对着骨锤龙猛敲，他敲死了就可以了。哎呦天哪哦！他敲他下巴的时候会拉一坨屎出来。6分57秒，他妈拉屎狗哎、欸！真是气死！哎，妈，真的是气死！不是我讲。这一代爆破属性的绝对会把人家气到脑中风。ようこそ。好了，后面两个都有 A 了，慢慢拼吧。先来拼个，其实都差一分钟左右哎。先从苍火龙开始拼好了，还有谁要玩？米璇，看你等很久了 ，OK go。水肥处理厂差不多，我也这么觉得。拉你一堆屎。吹笛，吹笛呀、啊，威猛风笛，威猛先生，我拿锤子好了。哇，火场怪力士啊，就你了。哎、欸，你能不能够麻他啊？麻一下啊，大哥！我跑到超累在吃肉、欸、超好笑的。
么那么难敲啊？欠钱不还，再借困难，有借有还，天经地义。哦，哎呦，哎呦，按错了。再借困难，再借困难，还钱，还钱，还钱来哈！哎呦，他这个斜坡超讨厌的。我觉得我要被吐一口气啦。喂，啊，啊，火场怪力发动。哎，雪碧啊，你有没有兴趣帮我把闪下来之类的？你都不闪，还是你的弓没有闪光弹？哎呀，火场怪力失败！你怎么都不闪？哦，米玄呢？战城，我从头到尾看你没有闪过呢，你都不闪。然后你就看他天上飞到爽，看来是个菜。哎，哎呀，哦，会听话，会听话。
闪下来，闪下来，闪啊！快闪啊！你怎么都不闪？啊！去去去去去去去！我觉得已经超过七分钟了。闪啊！哦，该死！不太会闪，哇，完蛋了！这个米选太菜了，没有办法拼，打赢就好。哦。本来想说留着那个，这场要拼的话，可能要开火场。我这个太菜了，没有办法，吃肉就好。米轩，你可能要再练习一下，走走，看看那个，哎，耶，这样我们就不用打了。练习练习。对啊，这要七分 ，Not so easy。打这种会飞的哦，你只要不把它闪下来，你这辈子就不用打了，你就看它飞就好了。哎哎哎哎哎，我要飞哦，是呀，呼呼呼，我去玩一下探险队。洗个杯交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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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的装备有问题，真巧，我不知道那个弓的战力是多少，不过我用弓该可以打，但是他没体术，打起来很辛苦。
OK。顺便看一下我那把十字猎弓做不做出来。哦，可能那骑士真的很靠北。通常弹速射到底是三小，那是通一呢。可以哦，差两个龙玉还好。哼，兽龙硬币14颗，全部都是打刚刚那两坨大便打出来的，气死！这个要火龙跟驯鸟。哦，升上去可以兽龙加飞龙 ，easy。龙玉，龙玉这代很好刷啊，去刷有金色素材的那个骨锤龙啊，然后用抓的龙玉一大堆。お疲れ様です。悲哀，这个翻译其实蛮靠北的，那个比较偏向伤心之类 ，sad 啊，难过啊什么的。可是它翻成悲哀，感觉像在呛人。加列团把卡面了，好啊。こんにちは。邀不进来、欸，我不知道怎么邀你没反应。不，他妈，你明明就是猎团里面的人了。对啊，你明明就猎团里面的人，对七。哎、欸，哦，是巴卡曼，我是巴卡 D 三 S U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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都不敢你。这个。好了，有人要进来拼个七分吗？或者你可以进来练习之类的都可以。打到九点，我要先休息吃饭。大概再打个两场左右吧。吃完饭再继续打，19，还差31次。Jason， 非常想试试看的，这种比较强的先打掉好了。接下来就是比较弱那种岩贼龙，岩贼龙以下都算比较弱，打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痛苦。弓是给什么？弓是给破坏王哎、欸，而且那一阵超诡异的啦，那一阵主要是角龙装备来的，对不对？锐利度、远程近身攻击威力与使敌人昏厥容易高有大幅提升。啊？近身攻击威力与使敌人昏厥的容易高有大幅提升，不知道三角什么高、啊，好诡异哦！为什么攻给这种技能？他这都没有伤害技吗？没有，他唯一伤害技是锤，我觉得锤子的火力最好，用锤子吧。
Raymilia 8829，谢谢。对呀、啊。哎呦，三小，苹果咬一口。哎呀，糟糕！哎呀，这个救援掉了。哎呦，这一把我打得很差。欠钱不还，再借困难。我丢，我丢！啊，你丢，你丢！哎呦！我要死了！吼吼我靠！给戏，给戏失败。他这个，他这一招是四下的，他会先吐一个大火球，然后补一下空咬，之后两下补时攻击。这个我觉得你中一下就会被 combo 到死。所以我觉得刚刚就算我不给戏也是要死的。累了累了，哎、欸，没有，是睡着了。射射射！你要用龙之意识。
Angel20739， 感谢。是希尔，菜逼八猎人，我知道你超菜的。我就锤要用这个打，换伤害又不太够。我觉得已经超过七分钟了，这为什么都会打那么久？欠钱不还，哎，6分57秒，刚刚好，太神啦 Jason， 这个没东西啦，不用挖了啦，这个挖应急要大。哦，水哦水哦，哎呦跳哦，不过一样打的没有很漂亮，再漂亮一点可以更快。挑战有什么？挑战有初级挑战任务01，一次打烧鸟跟那个毒妖鸟下位任务，这个也蛮好玩。好了 ，A A A A， 两个都有 A， 三个都有 A 了，这个也有 A 了。那拼一下岩贼吧，然后吃饭吧。岩贼我觉得我太刀可以打得更好。用长枪不知道该怎么讲，那个长枪给的不是防御性能，如果要给防御性能的话可以打得比较顺利。欸我够打我够点哪有蛋壳，拜个扁个信。这个是给什么？收刀术特殊射击强化，火焰攻击强化，跑者蛮恶龙之斗技，恶龙斗技有屁用的？哦，这个有地洞，我们可以知道这把是什么、啊？这把是负三十哦。通二三，贯一二三，侧一二三，毒毁人，蛮恶龙破坏炮。通一二宿舍，哎呀，通二跟闪一宿舍，哎，不错啊。哇，我还没有闪，他要通二为主吧？贯通还好，侧甲也还好。嗯，用这个玩看。
头。嘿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出发。你有炸弹之类的吗 ？OK， 碰碰，来来来，这边来这边，干！Yeah! 哎，这样也不行。哎，这样也不行，好痛哦。哎，感谢。哎，我不要吐一下就直接喷这样子，那火力超夸张的。三小啊，如果这一场没有打到 A 的话，我就要换武器了，太夸张了。好呀，不过他的嘴巴凸起来的时候，侧脸非常痛。
除此之外要射屁股。哦，大家懂肉体。这个好亏哦，我才刚放好几炮。6分18秒，这个好像要4分30秒的样子，我打超久的，这个超难用，不喜欢。侧一这么大，侧二也这么大，侧三还是这么大，他妈的超难用。没有，要4分钟啊，比4分30更短。JR596，感谢。我用太刀打好了，我用太刀比较快。妈，打不出伤害啊，这一把。臭鲍鱼，你觉得要买 Pro 吗？可能觉得要买，也可能可以不用买的样子吧。你可能会觉得可以买，也有可能觉得其实不太需要买。哎呀，好爽！Bravo 127613，感谢。哦，这次你这个伤害漂亮多啦。
久不见的画面，这样好爽。哎，干，结果反而没有反到这个闪光弹，有点可惜。所以别再乱买就对了。啊，不一定啊，说不定省下来就交得到了啊。我觉得可以。干你老！虽然没有 A， 但有钱在地上。哎，加油！哇，这样没中，可惜。啊，哇，还有一个往后爬过来等我，然后直接吐我一脸，太聪明了。3:46，果然太刀就是屌。果然太刀就是屌，屌屌屌！哼，太刀屌。我姿势好好笑，死吧！一刀劈下去。好了，刚好也是可以圆满去吃饭了，我就挂着吧。お疲れ様です。看一下。现在就是上位剩炫鸟，剩四个，下位的毒妖、烧鸟跟雌火龙，那个单挑就有蜥蜴。我在怀疑他血量是固定的，一个人打跟两个人打血好像一样，因为一个人打半天，你看打到8:41才死，而且我觉得你打得很好了，这个也是，打5:24。等下先打个炫鸟好了，炫鸟又太刀，我看就哼。可是不一定，用弓可能好一点。PA10000309，谢谢，剩四个任务，等一下拼一拼吧。22次了，还有28次，快一半。光头王，死家也脚白损啊。X Angel X。布都御魂，米玄，你怎么 HR 42了，还这么菜啊？没道理啊！哈哈哈哈。好了，加起来。ABC8913，感谢。剩下的我不知道谁。不不。剩四个任务，等一下打一打吧。他有没有办法拼到全 A？ 而且这要 A 一个人打可能没办法，那个武器给太差了。然后血量又一样，两个人打应该才有办法 A。今天的目标就是这个了。
这样可以理解为什么 HR 都比很多攻略组来低很多吗？因为我在做的事情都不是在打 HR。我好像60还61而已吧。臭鲍鱼求加入小队，等一下我再看看。对啊，我现在 HR 才61，可是我的食材是满的哦。来吃来吃，食材全满，开玩笑。想要怎么吃就可以怎么吃。我不知道那个关注者有什么用处，它是那个 PS4 的功能，可是我不知道关注那个可以干嘛。那就大部分都弄好了，可是我今天有看到他那个衣装还有两件我没有拿到，一个是强打，还有一个是回避，好像有人贴那个取得方法了，我看一下。闪避衣装，有人说总捕获量60以上可以出现新任务，就可以打到回避衣装。免疫衣装说15个研究等级达到 max 就会出现免疫衣装，还蛮强的。然后没有出现强打不知道哪里来的。哎，有了有了，狩猎力战个体一定数量，蛮容易。耐热、耐水、耐寒。差不多就像这样。免疫没有想象中的强，是哦，我觉得免疫打一些东西蛮方便的，不过主力应该还是用体力加不动吧，不动太有用了。不动太强，体力太方便，哎，体力很早期就有了。其他的我都觉得还好。化合，我上前阵子会打到，我就觉得没什么屁用。所以我说免疫、强打、回避这三件没有吧？回避还蛮有趣的，回避的话配长枪可能蛮好玩的。好了，我要吃饭了，我就挂网了。等一下回来再继续打那个集会的斗鸡大会。我要挂网啊！最后我的影片都没传呢。嗯。又很麻烦，那我先关台好了。我把从全破之后的全部记录档上传，因为我其实都有留。可是就觉得传那个没什么意思啊，没有东西。传部分好了，我研究一下好了，有几个可以留下来传，其他的看一下。Ready 谁呀？那我等一下再开台好了，先休息一下。Frank 75101，感谢。好，按个广告，天光台，感谢各位观众，晚点再开，再见。